汤总，您再好好考虑考虑。大家干得好好的，也挺辛苦，您干嘛呀撤资啊？问他。咱们俩能私下说吗？我跟你没什么话好聊的。米姐，就算你生我的气，可你想过没有？这家公司你也付出了许多心血，没必要因为我来放弃它。我自己的钱，想怎么样花就怎么样花，不需要你来教我。于公于私，我都希望你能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好好跟你解释一下。你少在我面前装好人了，林逸轩。我原本以为你只是一个寻花问柳的混蛋，谁知道你那么喜欢演戏啊？喜欢演戏是吧？那回家对着你那个未成年的少女去演吧。你真让我恶心。林总，再求求汤总吧，都是自己人，何必呢？不好意思，让大家见笑了。我自己的事情我会解决的。好了，你们先出去吧。娘，你留下。他怎么了？疯了吗？他好像每一句都是话里有话。怎么说？什么装好人呐，或演戏一样。我他妈演什么戏啊？你告诉我演什么了？也许只是气急了，口不择言。作为朋友，我必须说一句话：事情已经到了这个份上，该放手的也要学会放手。我他妈演什么戏啊？你告诉我演什么了？你少在我面前装好人了。我自己的钱，想怎么样花就怎么样花。这家公司你也付出了许多心血，没必要因为我来放弃它。你真让我恶心。爸，你对唐米西干什么了？谁给你权这么干的？我就是不喜欢他，我叫他走，我叫他离你越远越好。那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你知道别人是怎么想的吗？
你怎么会知道我出差的？因为你是我爸爸。你的女儿给我留下很深刻的印象。我还真没听说过爸爸和女儿睡一张床的。来看你啊，顺便给你个惊喜。这个好吃，这个艾宝说她想吃水果。我怕，可是我还想吃鸡翅哎。你给我说实话好吗？你是不是怀孕了？李宇轩，你这个混蛋，都是你惹的祸。我跟你没什么话好聊的。跟你借个套，保险套啊。喜欢演戏是吧？那回家对着你那个未成年的少女去演吧。我叫他走，我叫他离你越远越好。我觉得我跟爱宝不能再这样继续下去了，我必须要打碎他，我必须要尽快的结束这段相互折磨、相互伤害的危险关系。先生，一人喝闷酒呢？有事吗？找个美眉陪陪，身材超正啊！我喜欢一个人待着，能让我待着吗？等等，有那种可以带回家的吗？那要看你出多少钱了。交了就是了。怎么样？超成吧？进来。说完了，我不需要这个。我只需要你给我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大声的叫，叫的越大声越逼真，越投入越好。没其他的了？没了。那还不简单？开始吧。
停！别收拾了，回头我给你弄好。消消气儿，我送你回家吧。看什么呢？没看什么。哦，哎，晚上跟老胡他们约好的局，你可别忘了，我已经定了。今天晚上我就不去了。哎，已经约好了，可不能反悔。就这么定了。再说啊，也让你轻松轻松。吴总，咱们的意向合同都签了，董事长那儿不会有什么变化吧？哎呀，这月要阴晴圆缺呀，董事长怎么想？嗨，我又怎么揣测得到呢？我们多么诚恳地约董事长出来坐坐，他就是不肯，去办公室也见不到人影，这明显是躲我们嘛！你可得一定给帮帮忙。哎呀，这年头我都自身难保啊，我又能干什么呀？啊？吴总，如果我们公司呢有什么做的不好的，你们可以尽量的提出来，我们改啊。但是你看，咱们现在把意向合同已经签了，如果这个时候有什么变故的话，是不是不太好？我就给你交个实底儿吧。董事会有很多股东
都不看好这个项目，但董事长呢一直坚持。现在董事长都不坚持了，自然会有人站出来提反对意见。明白了吗？啊？咱不谈工作，今天就是喝酒聊天，然后咱们再去放松一下。好酒。来。大丈夫先立业后成家，我现在就想着是怎么把这个公司给搞好。唐敏熙不跟进这件事儿，这不是等着早晚黄摊吗？不仅你需要敏熙，我们的公司也需要敏熙。只要敏熙在，他老爹的资金就会源源不断的进入我们的公司啊！你不能再像那些愣头青一样重新创业一遍吧？30几岁的人了，还有多少这样的机会啊？这种能让我们大展宏图的机会，难道我们要放弃吗？难道你还相信那种只要有梦想，通过努力就能实现的童话？这项目这么下马了，总得给公司的人有个交代吧？怎么交代？怎么解释？就说你为了你的今生挚爱，把唐敏熙这棵摇钱树给摇飞了。甭解释，群众绝对会相信你就是新时代陈世美败走麦城的人物典范。你说的没错，人们更愿意相信这个结果。那你说我们应该怎么办？逸轩，我得向你坦白一件事儿。如果你能原谅哥们，那咱们还是铁磁；如果你不能原谅，干嘛呀？有什么话说，别吞吞吐吐的。我知道纸里包不住火，你早晚会知道。什么时候开始的？我发誓，我绝对发誓，是你们闹掰了之后。行了，我没有怪你的意思。你跟唐敏熙好了，那是你们俩之间感情的事情。作为哥们儿，我应该祝福你。可现在我要跟你谈的是公司怎么办，公司怎么更好的发展下去。你和唐敏熙闹成那样，现在我又跟他好了，切，你什么意思呢？我要离开公司了。为什么？就因为你跟唐敏熙好了啊？难道这一切都是你们俩串通好的吗？不，你可千万别这么想。生意就是生意，毕竟利益至上。敏熙的脾气你又了解，虽然我们是哥们儿，
有些事儿毕竟不方便。哥们儿，生意，讲，我们俩那么多年的兄弟，那么多年的生意伙伴，看来这次我真的应该祝福你。最近公司呢出现了一些事情，想必大家有所闻。在这儿呢，我不想多解释。今天呢，我想跟大家宣布3件事情。第一，之前的广告大赛创意，所有的工作全部停止。这第二呢，从今天开始，唐总和魏总即将离开我们公司，是因为他们有更好的发展。这第三呢，如果你们当中有任何人想离开公司，都可以，我不会怪大家，可以直接到财务部去结账。从今以后，我只有你了。好了，辛苦大家了。魏启阳随着汤米西离开了公司，他们走了，带走的不仅仅是友谊，同时也带走了我们公司仅存的希望。叔叔，爱宝在吗？叔说他已经好几天没回学校了，他能去哪呢？难道是我家了？叔叔，你应该知道，爱宝自从上大学就再也没回过家。他去哪，连你都没告诉我。不瞒您说，其实我不是爱宝的男朋友。帮我演个戏有什么难的？叔叔好。是他叫我过来气您的。叔叔，其实我也想吃鸡翅。这一点我早应该猜到的。还有，其实我每次跟爱宝背着您亲热都是假的。宝贝儿，借个套。我不是一个普通的男孩子，我喜欢男人，
你爱他什么呀？这不是我要的生活，而且这种生活我已经过够了。你有病啊你！你们这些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爱宝那么霸道，他不让我说，我也不敢说。叔叔，还有一件事儿，我不知道应不应该跟您说。什么时候了，还有什么事不能说的？说嘛。爱宝怀孕是真的。你说什么啊？人家男朋友还在这呢。怎么说？爱宝她怀了我的孩子。对，爱宝想要这个孩子，她想把这个孩子生下来，刺激您，让您再去爱他，这样才能给孩子一个家。叔叔，其实爱宝她真的非常爱你，您的一举一动，她都非常非常的在乎。我知道，其实您心里也有他，但是我就是不明白，为什么你们两个人要互相伤害？你怎么这么没素质啊？女生宿舍你也敢闯？走，你再这么闹，我就要叫保卫科了。知道我为什么一下能在那儿玩24小时？他那赌场里打烊。六哥，哎，别走啊！你干嘛呀，大叔？你看到爱宝了吗？没有。爱宝不见了，他找过你吗？算我求你了，你能告诉我他来找过你吗？大叔，你不是爱宝他爸吗？你都不知道，我怎么知道啊？妈，你还好吗？别再丢掉了好吗？不要，外面黑，我不要一个人在外面。爱宝，爱宝，爱宝，爱宝。你谁呀？你神经病啊！
公司没了，爱宝也消失得无影无踪。我无数次在熟悉的路口和街道徘徊，幻想着他会突然出现在下一个拐角，像从前一样扑过来，再叫我一声爸爸。从路口到地铁，从楼道到房间，人潮汹涌地流过，我竟然是那么的孤单。日复一日的徘徊，时间就这样轰轰烈烈地流过，连一点痕迹都没留下。生活到底是什么呢？让人无助又迷茫。慢慢的，我开始怀疑自己所寻找的一切，它究竟有没有发生过？就这样，在痛苦和矛盾中，我不停地挣扎着。终于，在这么一天，我放弃了希望，放弃了等待。师傅，西直门。哎，好。师傅，西直门。哦，对不起，这个车是我先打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以为……不过先生，我真的有急事，而且我打了好久的车了，能不能……那行，我下去。哎，哥们哥，你们俩都去西直门，那这一趟车不就得了吗？车费一人一半，怎么样？那你看行吗？哼，行，走吧，走。谢谢啊。小姐，您去哪儿啊？我去西直门外的新启蒙幼儿园。怎么？你是幼儿园老师啊？对呀。先生，那你是做什么的？就算是做广告的吧。什么叫就算是？啊。喂，你别着急，我已经在车上了，大概10多分钟就到了吧。好，好，等会见。那谢谢你了。别那么客气。再见。再见。哎，师傅，前面停一下车。喂，你好，他的手机啊落车上了，我马上给他送过去啊，你一会儿打来吧。师傅，等我一下啊。老师，老师，你怎么？手机落下了。谢谢啊。哎，别客气。今天你都帮我2次忙了，不知道你怎么称呼？我叫林玉轩。我叫乃梦。你好，你们幼儿园挺不错的嘛。是啊，你若是有孩子的话，
你可以送过来。没结婚呢。好了，我走了，再见。谢谢啊。你若是有孩子的话，你可以送过来。大爷，什么事啊？啊，我跟你打听一下，乃梦老师是在这儿工作吗？是啊。你不用工作吗？怎么好像很闲的样子啊？现在完全可以不工作了，我破产了。破产？这还是我第一次听到有人说自己破产还这么轻松的。是吗？那你不觉得遗憾吗？现在都一无所有了。是啊，现在一无所有了。原来呢，我觉得钱很重要，可现在看来，钱只是个数字。听起来你好像大彻大悟了。也许吧。自从破产以后，反正也没工作，闲着我就闲着。可是人闲久了会慌的吧？其实很多时候，我也常常会心情不好，不想工作，不想说话，什么都不想做。每次到了这种时候啊，我就会找孩子们玩。孩子们有种治愈人心的力量，只要跟他们开开心心的玩一场，所有的烦恼好像都不见了。其实你没事的话，可以常来这里坐坐，当做打发时间也好。反正呢，这里是个私人幼儿园，我可以偷偷的放你进来。不会太麻烦了。像你这样的大孩子，应该不会太麻烦吧？大家都洗手了没有啊？洗啦！真棒！好啦，现在可以开动了。老师，外面有个人。又来了。叔叔，你怎么不进来呀？老师没让叔叔进来，叔叔不敢进来啊。老师让叔叔进来吧。那小朋友，我们让叔叔进来陪我们吃饭，好不好？好。他们说你可以进来了。那我进来了。和乃梦无意间的相识，看着孩子们一张张天真的笑脸，就好像是一剂良药，抚慰着我那颗受伤的心。也许是老天的指引，也许是老天想让我寻找到精神上的释放和解脱。怎么说呢？乃梦恬静的微笑，总能让我忘记痛苦，甚至忘记过去。和他在一起，能让我感受到一种平静，体会到家的味道。
你怎么又来了？和他们在一起很快乐，什么都忘记了。你以后别再来了。为什么呀？作为一个男人，在哪里跌倒就该在哪里站起来啊！我相信你可以的。别看这公司又小又破又难看，不过这公司有一点是好的。什么？那这公司所有的一切都属于我，包括你。孩子们有种治愈人心的力量，只要跟他们开开心心的玩一场，所有的烦恼好像都不见了。作为一个男人，在哪里跌倒就该在哪里站起来啊！我相信你可以的。大家都是新人，我这呢是个小公司，不过做广告这行没实力没底气，不仅仅是要靠经验，而是需要是激情。只要我们有信心，只要我们努力，相信自己，就一定能办好。大家有信心吗？有。信心不是靠说出来的，是靠我们大家努力做出来的。行了，大家开工吧。真是感谢你留下来帮我。等以后公司做大了，不要忘记我这个元老就行。再找吧。老板，您这都 pass 20-30张了，您心中的最佳人选到底什么样呀？咱们觉得合适，这价钱又贵，咱们用不起。这次广告对公司很重要，不能有一点闪失啊。行了，想办法吧，再选选。
你醒了。你啊，太辛苦了。我只是希望你振作起来，可是也没说让你变成一个工作狂人。不拼命不行啊，小公司啊。我是希望把公司送上正轨，多赚点钱。咱们俩在一起啊，可以多生点孩子。我还想办个幼儿园呢。你这算是在跟我求婚吗？是啊，我想你做我老婆。你怎么知道我一定会嫁给你啊？我觉得我们俩在一起合适。你们还在开会啊？来了。来，喝点饮料吧。沈梦姐，你快帮帮我们吧！老板说又要漂亮的，又要便宜的，我们这都找了一个上午。我看起来她们都挺漂亮的呀。什么呀，都没有奶梦姐你好看。你看这个。那这个女孩呢？不行。别动，都别动。怎么了？好看吗？好看。你真的觉得我可以吗？好紧张啊！可以，当然可以了。我在外面等你。别紧张，挺好看的。林逸轩，你是否愿意娶乃梦做你的妻子？无论顺境或逆境，富裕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快乐或忧愁，你都毫无保留地爱他，对他忠诚，直到永远。我愿意。乃梦，你是否愿意嫁给林逸轩为他的妻子？无论顺境或逆境，富裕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快乐或忧愁，你都毫无保留地爱他，对他忠诚，直到永远。我愿意。现在我宣布，
林奕轩和乃梦正式结为合法夫妻。虽然说我跟乃梦之间没有轰轰烈烈的爱情和浪漫，但婚姻却给我带来了从未有过的踏实感和安全感。自从我们俩结婚以后，在乃梦的鼓励下，我的事业也有了全新的发展，公司也随之一步步走上了正轨。我那颗漂浮的心也渐渐地沉淀了下来。每个人都会走进结婚的殿堂，每个人都会去说结婚誓言，直到多年以后，我才领悟到它其中真正的含义。逸轩，你看这个床多好啊！是啊，而且这个床摆在我们床旁边，特别适合吧？我们生下的孩子一定大，这个床能装下吗？你看，还有这个，这个推车还可以折叠，特别方便的。哎，不错呀。嗯，你推给我看看。哎，我试试。我还看看啊。我走喽，晒太阳了。哦，挺有好爸爸的样子的。逸轩，你过来一下。啊。你看，现在小孩的衣服真可爱。真是挺可爱的。这好像是女孩的吧？你哪知道我们生的是男是女？那你想要男的女的？是孩子都行啊。婚后的生活过得既简单又踏实。乃梦最大的愿望是早一点当上母亲。我们俩都沉浸在对新生命的向往中。老爸，你看，贴哪个？这个吧，小熊维尼，男生女生都喜欢。贴哪个？往这儿。往这儿。太多了。那儿，觉得呢？我那儿。不帮忙还一直玩。哦，不了，放开我！啊！这小孩子在房间不可以这样子。林逸轩，林逸轩来了没？来了。去取经库取个样品，做个检查。取经室。直走，左转。那我需要取多少啊？有多少取多少。也不知道是因为什么原因，乃梦一直怀不上孩子，所以我们俩去了医院，做了一次详细的体检。
有多少取多少。哥们儿，你干什么呀？这地方太孙子，太他妈坑爹了，我不行，你行吗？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弄。你有手机吗？带了。怎么了？不是，你这手机上有图片什么的，帮哥们儿启发启发。谢谢，我帮你找找。谢谢。就他，我对着他行。这胡闹什么呀？这他妈是我老婆。对不住，我自己想办法。谢谢啊，谢谢。你怎么这么慢啊？那个遇了点小麻烦。什么麻烦？你怎么样？做了检查，现在就等报告了。放心，我不会有事的。检查结果出来了，确实是因为身体上的问题导致不育。什么？没事。是男方的问题。是我的问题。您之前是不是有过比较严重的外伤？你还好吗？爱宝，爱宝，谁？你谁呀？简单的说，就是你的盆骨碎了一块，并且皮下有积血。我们怀疑这个血块有可能会压迫神经，对于身体其他的功能会产生不良的影响。那应该怎么办？这个必须要手术，把血块取出来，防止引起其他并发症状。我不做手术。你可要想清楚了。不做手术的后果是很难预料的，有可能会影响到你身体的行动以及协调性，甚至会导致性功能的障碍。那几年前我盆骨断裂过，不过现在已经长好了。当时有没有开刀把血块取净啊？没有。这就对了。当时没有取净的血块，现在还存留在你的体内，可能引发了后遗症，导致精子质量的下降。那有没有医治的办法？这个不好说，因为时间太久了。医生，你的意思是说我以后都不可能有自己的孩子了？也不是没有别的办法。那医生，到底有什么别的办法？人工受精。这人工受精就真的能行吗？这个
就得看你们的造化了。还没有反应吗？没有，都试了这么多次了，要怀上早怀上。咱们在学校医院也不知道是哪些方面出了问题。逸轩，我真的很想要有个孩子，可是要是我们真的没办法有孩子怎么办？会有的，一定会有的。别紧张，老婆，不会有事。都试了这么多次了，你说这次能行吗？能行。我不相信老天爷对我们那么不好。不是有句老话吗？有志者事竟成。但愿吧。领导们准备手术。紧张，不会有事。去吧。你小心点，小心啊！这可是咱们家的宝贝呀，让我听听。我真的很想要有个孩子。嘿，哥们儿，哥们儿，还记得我吗？你谁呀？曲靖是，就他，我对着他行。这他妈胡闹什么呀？这他妈是我老婆。哦，是你呀？我老婆怀孕了，恭喜！这得多谢你，没有你上一次。哦，来了。那个，我先进去，你先在这坐会儿啊。来了。别擦了，成天的擦，有啥好擦的？这家里活干不完的。老公，你挡住我电视了。我带你出去溜溜好吗？吸收一下新鲜空气，别在家待着，空气特别不好。你让我把电视看完吧，现在正精彩呢。有啥好看的呀？我跟你说，电视辐射最大了，万一咱们有孩子，我对孩子不好。行了，走。好，那我别看电视，我去做饭。你怎么是个辛苦命呢？今天我做，你到外面晒太阳去。啊？
听话。你行吗？行的。想吃点什么呀？我想吃鸡翅。可是我还想吃鸡翅哎。你会做吗？行，交给你了。哇，好香哦！想什么？不知道为什么，今天晚上脑子特别乱。怎么了？我知道你特别想要孩子，真的对不起。你瞧瞧我现在这个样子，都怪自己年轻的时候太意气用事了。这是上天在跟我们开玩笑，他是希望我们在孩子真正来的时候，懂得更加珍惜啊。而且，我们两个能够在一起就够了。